今天是你值日，明天的考题及答案都存放在主控室的电脑里了。你一定要留点神儿，可千万别泄露了题目啊！没问题，鸡大婶儿，包在我身上啦。我蓝猫值日，谁也别想从我这儿偷走考题。我办事儿啊，您就放心吧。那好，这里就交给你了。OK， 我蓝猫是什么人呢？打遍天下无敌手，谁敢偷考题？一个飞毛无形腿，打得他落花流水；再来一个白鹤展翅，打得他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。到处去看看吧。哦，怎么这么脏啊？先搞搞卫生吧。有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得去检查一下。奇怪，没人呐，没什么事儿发生啊。这电铃怎么回事呢？该去修修了。看招！这下我可以开工了！快出来！刚才谁打我呀？还需要密码？成功了！好啊，菲菲，你竟敢在这儿偷考题！没有，马大哥没有。你还狡辩呢！你给我滚出去！竟敢在我的眼皮底下耍花样啊！哎呦，猫大哥，难道你就不想知道明天的考题吗？那种徇私舞弊的事儿，我蓝猫才不会做呢！说什么我也要秉公执法！走吧！哎呦，猫大哥，你放手，就让我看一眼行吗？看什么看？滚吧！这个菲菲居然想偷考题，门儿都没有！如果咖喱知道了今天的事儿，一定会称赞我的，我就可以趁机邀请咖喱去海底漫游了。不要胡思乱想了，睡大觉吧。机会来了！海底和陆地一样，地形复杂，有高山、高原、盆地、山脉和峡谷。按照海底地形的基本特征，大致可将海底分成大陆边缘、大洋床和洋中脊三部分。在大陆边缘内部，根据深度和坡度的不同，又可分为大陆架、大陆坡、海沟、岛屿等地形。大约在18000年到2万年以前，大陆冰川开始融化，大量冰水流入海中，使海边的平原变为现在的大陆架。
由于地层变动而形成的地壳断裂，造成了巨大的裂缝，然后在强大的海底浊流和冰川作用下，形成海底峡谷。深度在6000米以上、呈长条状的海底巨大凹地就是海沟。海底中面积巨大而多少带盆状的洼地便是海盆。海盆是由洋底从洋中脊向两侧方向扩张而形成的。海底的地貌还有一个重要的成员，就是洋中脊，呈线性分布，由硅镁质火山岩组成，并被一系列的横向断裂错开。海底与大陆不同的是，在洋底部铺着几米至2000米厚的松软的地毯，那就是沉积物质。大洋板块在地幔上浮动，高温的地幔物质在洋中脊地区上升，使很薄的地壳发生皱裂，于是喷出了熔岩。喷出的熔岩冷却后，就形成了新的地壳，这就是刚刚诞生的海底。啊哈！成功了！还在睡觉，臭小子，看我怎么整你！哎呦！出什么事儿了？哎呀，快关掉啊！哎呀，要是这个时候来人可不得了啊！鸡大婶，快来呀！蓝猫偷考题了！大家快来呀！蓝猫偷考题了！哎呀，怎么办呢？哎呀！好啊，蓝猫！哎呀！臭小子，竟敢偷我的考题！搞了半天，最不诚实的就是你！啊，我没有偷，我是想把它关掉。再狡辩也没有用。我说菲菲，把蓝猫抓起来关禁闭。哎，来了来了！啊，砰砰砰砰砰砰！哈哈，走吧！嘿嘿嘿，我秉公执法，猫大哥。哎，到了到了到了，站住！嘿嘿，进去吧。哎呀，放我出去啊！放我出去！我是冤枉的，鸡大婶，放我出去呀！我是冤枉的，哎呦！